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竹爷爷，欢迎又来到竹爷爷、竹宝宝的玩具博物馆开箱。那我们今天继续开箱哈，这是第3集了哈。哦，还有已经去掉掉一半了，那我们赶快开箱吧。这是第一个是长颈组，一个长颈组跟一个战车吧。好，我们快速一点点，加快脚步一点啊，这个。好，战车型的哦，好，其他的用湿的，哦，不要再玩那个慢慢吞套的。好，看，这是一台战车哦，非常漂亮的战车，哦，连那个上面的战车兵车长做得非常的好，我们把它放在这里哦。再来呢，不是哦，一个长颈组的那个战车。这位大师，我称大师吧，这位同好啦，同好，做的也真是这么多年的一个心血哈，哇，这也应该是德军早期的战车，他们到后来是越来越漂亮，越来越大，这应该是早期的。该不会那个很像日本那个侵华的时候那时候的战车，好像。好，那这个我们就借箱就结束，我们就下一个了。下一个是2V 一人是什么意思？V 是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，反正应该就是好几件东西哦，不是？哇，原来是战车，又是战车咯。这位先生他们给我的战车应该是没有重复的，都是他喜欢的，他才会买来。好，就是炮塔，放着，炮塔先放着。我们先拿小的，这要有人告诉我，观测兵呢？机枪兵啊，所以他要有一个机枪兵，这可能要用粘着把它粘住一下，要粘住。好，那我们先放旁边咯，机枪兵。好，再来呢？又是一台小战车，但是大战车、小战车，他们制作这个的时间基本上几乎是差不多了。哦，好漂亮！迷彩，德军的战车，这好像已经算是虎式还是豹式类的战车了，非常漂亮，做的真好。放这里。哦，刚刚的炮塔的大战车出现了，我就说它的车子为什么都重的，因为它好像都有加铅块，真是为了体验那个战车的沉重感。你看，战车其实最漂亮就是这个姿势，我觉得这样侧跑，咚，超漂亮，真的是漂亮。再多看一眼，多看了一眼，多看了一眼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老歌，知道的人应该不多了吧？再看你一眼，再看你一眼，别急着说再见。哦，接下来又来一盒哦，里面有3、4件啊，哦，又是一个炮塔，这应该是豹式，这就是2战末期的战车。好，我们先把大战车给拉出来好了。2战末期的战车了。好，还有那个驾驶兵，看看，比较小。好了。这已经是2战末期的
应该是虎式的豹式，没有很研究。好，战车放好了，再来这个呢？哦，这应该属于装甲车吧？它也是轻型战车，也是战车的一种，算是轻型战车，美军的吧？不然就是苏联的，美军的轻型战车。战车好漂亮！好，这一盒我们就开完了，开了3盒。哇，好多哦！可能要拍第4集了，才有办法拍完。我如果不拍影片，大家看就是看不出它到底量有多少。那这样，我是很希望跟大家分享这些战车，漂亮的战车。我们用湿的好了，比较快。哦，这个战车大哦，它炮塔这么大这么长，是重型的吧？重型战车。我们再把盒子。这个要拆的时候也是要很小心拆。最帅姿势啊！45度前方发射，大炮炮击。好，这一台还没发。小零件也真多，好用湿的好了。果然湿的是对的，你看，他们有架网架，所以不晓得什么时候的装甲车。哇，好漂亮哦！这也做的太细了吧？这真是有耐心啊！哎，好，再来第5盒，我们努力开箱。哦，我看一下后面还有6、7、8盒，开得完吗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又是一个炮塔，这是什么？慢慢拿哦，这是一台德军的装甲，就吉普装甲吉普车，真的是以前2战争的这个机器也是非常多元化哈，各种造型这么多。好，它的战车底部出现了，好，战车底部出现了，好。就摆在这里咯。再来，哎呦，每次这种模型太细了，都很，可见这个包装的时候，这个人的心很细，才可以把它包的这么完整。哎呦，你看，那每一个东西都不小心都会包太久，这也是一种那个突击战车，属于突击的。短炮系列，然后我都比较认为是突袭战车。哦，我们现在有几台战车了？好多台哦，好多台战车哦，太多了。看起来我们今天只能拆到这里。你看几箱了？1、2、4、6箱，第6箱。哦，2台战车，我觉得这也很感动。把这些战车放在我们的博物馆展览，让大家去欣赏。军事迷们，哦，这个战车也可以动哎，哈哈，不能动。哦，看起来就是很夯实啊，像个大力士的，哦，好漂亮。也是，哎呀，就是这样，好吧。本来想拖，结果人就被我拖动了，战车长被我拖动。哇，这应该更早期了，对。这算是早期一战的战车，一战的战车的造型就，那时候没有涉及到美观，但是也是很特殊，造型非常特殊。
再来，我们还是抢一下进度。2V， 应该也是装甲车，这是炮，这也是属于战军战车啊，属于那个轻型战车早期的战车吧。好，它就放着而已啊。哎，有卡榫。看看，好，这个战车美军的战车啊，好，哦，我们的位置快要摆到没有，我们再开一箱，啊，再开一箱啊，其他的我们留到明天了哦。这是一个场景组，啊，大家看一下场景组哦，好，场景组，好，再开一个好了，看一个，看现在还有一点点时间。2V， 哦，这是个炮塔，好吧。为了不要再听到凄惨的声音，我们就让它撕破吧。啊，两个人，2个车长，一个车长，一个驾驶兵。哎，真是，啊，这个可以直接撕，这个看起来也可以直接撕，没有那些天线啊、小零件。啊，谢天谢地，嘿，战车，好，这好像是慢什么的，很有名的。这台战车它好像到尾期非常有名，叫慢什么战车，它是蛮有名的，我记得它很有名。我们前面有一个模型，遥控模型，就好像就是它。好，用撕的，哦，这个好，这个炮大好。这不叫什么战车，这个应该是打得比较严惩，而且应该一炮应该就让那个敌人的那个战车就受损很大。好，我们今天先介绍人身边，这边还有1、2、3、4盒，然后我们后面还有军舰，然后之后还会有一些会回来。所以我们今天先介绍这边来，我们的军事模型区，第3集就先到这里，好，再见，我们下次第4集见，拜拜。